眼前这个看似长了个巨大蛋蛋的男人，体重已经接近900斤了。这个大肉球也不是他的第3条腿，而是他因肥胖过度而产生的淋巴水肿。年仅32岁的他，上个床都累得满头大汗，坐上车更是把车压得后退了几步，裤子也买不到合适的尺寸，只能把衣服当裤子穿，一年四季就这一套，穿破了也没得换。这样的生活换做你能坚持多少天？男人名叫 JT， 尽管肥胖已经严重影响了他的生活，但他还是无法放弃可口的食物。眼前的大披萨可能你吃几片就饱了，但 JT 却要整整吃上好几盒才能满足。能让他忘记痛苦的食物成为了他唯一的慰藉，也给他带来了更多的痛苦。 I wake up and eat, and then I try to keep eating for as long as I can, because it's what I live for now. 就在这样的恶性循环中， JT 的身体愈发破碎，淋巴水肿带来的疼痛让他无法长时间站立，可1周1次的洗澡还是无法逃避。孤立无援的他只能强忍剧痛，尽可能的清洗自己够得着的部位，减少褶皱处积累的秽物散发的臭味。他最多只能坚持15分钟，随即又重新穿上那万年不变的2件 T 恤，然后马不停蹄地跑去厨房，再做点吃的犒劳自己。没错，才刚吃完几大盒披萨的他，现在要往自己嘴里塞自制汉堡了。 Nothing in my life can compete with how food makes me feel. Eating is better than sex for me. It's what I'm living for and why I get up. 然而食物总有吃完的时候， JT 只能选择用睡觉快进时间，等待女友送来新的食物。 JT 的女友杰西卡也是个重量级，尽管她也知道 JT 的体重问题巨大，但自己作为一个弱女子又不敢反抗，只能一次又一次地顺从 JT 的要求，造就了2人无比沉重的今天。 They don't want JT to be mad at me, so I just do whatever he wants. 回到一切的开始，年幼的 JT 体型还称得上精瘦，直到父母不幸染上了毒瘾，把家里的财富挥霍一空。年仅10岁的 JT 作为家中长子，被迫挑起了养家的重担，巨大的压力让他喘不过气来，只能通过不停的进食缓解忧愁。短短3年，他的体重就翻了个倍，13岁那年体重就超过了300磅，再加上一天只睡4小时的勤工俭学，不规律的作息助长了他体重的狂飙。22岁那年 ，JT 的体重超过了600磅，腿上的淋巴水肿也在那时开始浮现。医生告诉他，如果再不减肥 ，JT 估计都活不过31岁。意识到问题严重性的 JT 猛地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可他依旧选择用食物来解决问题，直到体重突破了700磅 ，JT 终于失去了行动能力，失去了工作，失去了家人。所幸女友杰西卡如天使般及时降临，2人通过约会软件相识。在杰西卡的眼中 ，JT 的灵魂散发着耀眼的光芒，盖过了他的肥胖和体重。2人情投意合，携手走到了如今。打破了医生的死亡预言 ，JT 也清楚，这也只不过是一时的侥幸而已。The doctors gave me until I was 30, and I'm 32 now, so my time is running out. 为了不让爱人看到自己撒手人寰 ，JT 终于下定决心要减肥。可到专治减肥的那神医的诊所，还要开上足足8个小时的车。可光是上个车就要了他的老命，仅仅才开了2个小时，他就痛到要终止今天的行程了。当然，在那之前还要买一份美味的快餐才行。到了酒店门前，下车又成了难题。他的双腿因为久坐早已麻木，只能使出吃奶的劲，一点点朝车外蠕动。This is more activity than I've had in more than 6 or 7 years, and I just want to get upstairs to rest as soon as possible. 费尽全力，2人终于抵达了房间。尽管已经累得满头大汗 ，JT 还是得先检查一下酒店的床是否经得住自己的重压。最后还是忍不住了，直接一屁股坐了上去。搞完这一切 ，JT 已经累到虚脱，当务之急还是赶紧吃点东西。第2天，2人终于是赶到了那神医的诊所。JT 走到体重秤前，心想自己应该差不多700磅吧。JT 大吃一惊，他不敢相信自己只差8磅就超过900磅了。那神医查看了他的情况，也惊讶于他还能下床走路，当即给他安排了减肥食谱。如果他能在2个月内严格遵守，就能轻松减掉至少150磅。JT 果然也不负众望，2个月后就被担架抬了回来。不仅体重丝毫没减，腿部的淋巴水肿还感染加重了。那神医只能让他住院接受强制监管。更不幸的是，情侣俩之间开始出现了裂痕。JT 希望杰西卡能一起搬来这边照顾自己，可杰西卡却想等 JT 确定能做缩胃手术了再说，这让本就焦虑的 JT 更为苦恼。一气之下，他跟女友摊了牌。I just want to stay in Oklahoma. When you get frustrated and mad, you just bolt
If it's not gonna work, then what's the point? Fine, then just go. Can't do this. 看着女友离去的背影 ，JT 又悲愤又后悔，自己就这样再次变回了孤身一人。I pretty much lost my home, my car, and my girlfriend. And all I want to do right now is eat, but I can't even do that. 医院里的清淡饮食和冷清的氛围让 JT 几近抓狂。好在自己的远房表弟及时伸出了援手，代替杰西卡暂时照顾起自己来。虽说这远房表亲看上去有点太远了，但对待 JT 还是像亲哥们一样，给跌落谷底的 JT 带来了唯一的曙光。1个月里 ，JT 成功减掉了126磅，接着就是把 JT 送去康复中心，将体重减到600磅以下，才可以切除他的腿部水肿。但介于 JT 刚经历感情挫伤，如果没有了医院的严格监管，他很有可能会再次犯错。果不其然 ，JT 一到康复中心就偷偷点起了外卖，一称重，1个月竟然只减掉了10磅，还坚称自己一直在坚持减肥。面对那神医的批评，也是一脸无所谓，这让那神医对他失望透顶。但毕竟医者仁心，那神医还是对他进行了最后的劝告。Do you want to change your life? Yes. To justify what you want to do, that is killing you. That choice and mindset is up to you. 那神医再次给了他1个月减掉80磅的指标，而 JT 也在那神医的鞭策下，成功减掉了77磅，体重降到了671磅，顺利被批准从康复中心出院。只要接下来在家的2个月内，他能靠自己的意志把体重减到600磅以下，就给他安排缩胃手术。It's a lot easier to get around, and I'm excited about that. But I know I still have a long way to go, and that I can't get too comfortable with my progress right now. So I want to keep working hard to hit my next goal. 经过2个月的努力 ，JT 自信归来，可疑上秤619磅，显然没有达到那神医的要求。但那神医看他多少还是有些决心，最终还是批准了他的缩胃手术。只不过时间在2个月之后，届时 JT 需要带着再减掉起码40磅的成绩回来才行。2个月后 ，JT 如约坐上了手术台。那神医切除了他80%的胃，从根源上减少食物的摄入。如果不出意外，接下来的每个月他都能至少减掉25磅。等到他的体重降到450磅以下，就给他安排淋巴水肿的切除。出院前，那神医给他称了体重。Okay, 519. So you lost another 52 pounds this past month. So that's great. 经过10个月的努力，JT 一共减掉了373磅，他终于能换上新衣服，自由自在地行走着，享受着阳光和空气了。接下来的路途依旧艰辛，但 JT 相信自己一定能成功坚持，直到摘掉这碍事的淋巴水肿。A year ago, I couldn't even see a future for myself. I wasn't going to survive long enough to have one, but now I do. And I'm getting close enough to that future and that life I want, and I can believe I'm going to make it. 今天的视频就到此结束了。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请点赞、订阅支持一下。这里是北仑讲电影，我们下个视频再见。